为了庆祝祖父母节，罗县家庭教育中心结合水里乡乐龄学习中心，日前在上岸社区办理庆祝祖父母节的活动。除了带来打鼓表演以外，也由社区的孩子们与长辈同乐，带来精彩的相声表演，场面相当温馨。那我们今天大概已经进行到第三场的活动，就是由我们的上岸社区这边来办理我们的祖父母节的活动。那这个活动流程我刚刚看了一下，真的是非常的精彩，然后能够促进我们祖孙世代的活动。除了呢，我们的老宝贝会有击鼓的活动，孩子跟我们的长辈也会有相声，再来还会共同喜爱玉，这些活动都充满了意义，能够促进我们长辈与孩子间的正向互动，也希望我们的家庭活动家人的关系能够更好。这次的活动规划相当丰富，包括长辈及小朋友带来的表演，也有 DIY 体验，希望借由活动的办理能够促进祖孙间的情感。活动的举办上以温馨以健康为取向，所以除了老宝贝的表演之外，也有小朋友跟阿公的相声表演。那另外在活动上面呢，我们有亲子的那祖孙的一个手洗爱玉，另外也有一个祖孙的肢体音乐律动，所以借由这样子的活动，我想有让老宝贝们让孙子们可以彼此的互动啊，有一个很大的一个身体的律动之外呢，也促进身体的健康，所以我们也期待今天活动，除了今天表达对长辈的敬意之外，也每天呢都爱我们的阿公阿嬷。新议员萧志全、王秋淑议员也到场共襄盛举，议员们相当感谢主办单位的用心，也希望借由举办祖父母节的活动能够促进祖孙间的情感，希望透过阿公阿嬷平常跟孙子的互动来增进家庭的和谐，也希望说我们当孙子的能够多多体谅阿公阿嬷的辛劳所以非常感谢阿公阿嬷对这个孙子的付出让我们的事实都不用烦恼，可以认真打拼来为我们的经济来打拼所以我们有这个祖孙情，所以就是在纪念讲，来感谢到阿公阿嬷在伫咱的平和时的付出，对阿孙的这个爱拢总是无法躲避的。希望透过举办这样的活动，除了能够让长辈与孙子同乐以外，借由互动的方式，让长辈与孙子间的感情越来越好。记者邱秉义，水里采访报道。